Bonjour tout le monde, bienvenue dans nos cours de français accélérés. 欢迎学习简明法语教程。好，同学们，我们今天接着来看课文的内容啊。上节课呢，讲到我们小说的人物之一 Larrier 走进了应该是他领导的 Monsieur de la Houmerie 的办公室，然后解释到说，我已经来了两个小时了 ，mais on vient seulement de me dire que vous m'avez demandé， 他们刚刚告诉我说您想要见我。Et sans regarder Larrier, Monsieur de la Houmerie lui dit négligemment， 看都没有看他一眼，这位领导呢就漫不经心地对他说 negligemment， 我们在词汇部分里面已经先认识过了，说到它的动词形式 negliger， 忽略忽视，那么 negligemment 呢，漫不经心的，随随便便的。我们可以想象一下一个部门的领导说这话的时候那种神情啊，看都没有看他一眼。他说 Vous n'êtes pas venu hier， 你昨天是没有来吗？ Non monsieurrépondit Larrier， 不啊先生，那他到底昨天来没来？我们这里可以再回顾一下法国人的逻辑当中啊，他说 non 和说 oui 到底是什么意思。如果是中国人的话啊，比如说你领导问你昨天是没来吗，不不不我来了，对吧？但是在法国人呢，没来就是 non， 所以这里的 non monsieur 指的就是 non je ne suis pas venu hier， 所以我们翻译的时候是是的先生，我昨天没有来。Et pourquoi n'êtes-vous pas venu ? 那你昨天为什么不来呢？ J'ai perdu mon neveu. 他是因为什么原因没来？是他的 neveu 外甥丢了吗？perdre 呢，确实可以表示丢了。那在这里，它指的是失去了。J'ai perdu mon neveu. 我失去了我的侄子，其实就是说他去世了，他死了，所以我去，可能是去参加他的葬礼。所以我才没有来啊，因此我们注意一下他这里用的 perdre 表示的具体意思，不是说他丢了，而是说他去世了。那说到这一句呢，他的这位领导 le chef， chef 一般指的是一个地方的头头，对吧？所以这里就用 le chef 来代替这个人了。他终于没办法再这么漫不经心的装下去了， il leva le nez，这个形容非常的形象啊，一般我们都是说 il leva la tête， 对吧？他把头抬起来了。那这里呢，说他把鼻子给抬起来了，是不是很有那种领导的感觉？看人的时候就是用鼻子看的那种感觉啊。Le chef leva le nez。那我们当然不能翻译成说他抬起了鼻子，对吧？还是抬起头。Encore， 又来了。那 encore 的是什么呢？又是这个理由。我们从后面的文章当中可以看出来的，那他这里呢就说了一句 encore， 又来了。 Il y eut un moment de silence， 有一瞬间的沉寂。 Puis tout à coup Monsieur de la Houmerie s'écria， 接着呢突然间这个领导啊就大声的说了起来，然后一说说了下面这么长一段话，很精彩的一段，我们可以一起来看。 Alors monsieur vous ne voulez pas venir ici？好了先生，你是不是不想来这里上班了呢？ À cette heure, vous avez perdu votre neveu. 好，我们首先注意一下这句话里的 à cette heure 指的是什么？在这个点吗？我们注意 heure 不仅可以指一个具体的时间点，其实它也可以指在现在的这个时间段。所以 à cette heure 呢，其实就相当于 maintenant, à ce moment, 现在。Vous avez perdu votre neveu. 你这个外甥去世了。 comme déjà， 就跟以前一样。 il y a 8 jours， 八天以前。 vous aviez perdu votre tante， 你的阿姨或者姑姑刚去世。所以说明那个 Larrier 老不来上班，不来上班的理由呢总是家里有人去世了。那我们也可以注意一下这里一些时间副词还有动词的时态的使用。 il y a 8 jours， 八天以前。 vous avieziperdu votre tante， 因为他前面已经说了 à cette heure， 现在。 vous avez perdu votre neveu， 这是一个复合过去式已经表达了的动作。那八天以前的这件事情呢，肯定还要在他之前，所以就是过去的过去，因此用了 vous aviez perdu votre tante。
Comme vous aviez perdu votre oncle le mois dernier. 哎，这里我们会看出来，如果是过去的过去再过去呢，我们还是用预过去时就可以了，对吧？Comme vous aviez perdu votre oncle le mois dernier. 又就像上个月你叔叔去世了那样。Votre père il y a 2 mois. 两个月前呢是你的父亲。Votre mère il y a 3 mois. 三个月前呢是你的母亲。这职员也真的是啊，可以看出来它是一个小说当中讽刺的一个写法了。现实里面应该不至于说蠢成这个样子啊，每次请假都同样的理由，都是家里有人去世了，都快要全部都去世了，对吧？你看父亲母亲，然后啊叔叔阿姨还有外甥，全部都已经用上了。Je ne parle pas de tous les cousins, cousines et autres parents éloignés. 我还没说另外的那些啊，你的表亲。Cousin, cousine, 表兄弟表姐妹啦 et autres parents éloignés, 还有一些八竿子打不着的亲戚。我们注意这里的 parent 并不是指的父母的意思了， parent 也可以指亲戚的，那么一般也是用一个复数的形式来表示。Les parents éloignés 就是离得很远的，基本上都没有什么关系了的亲戚，所以我非常接地气的翻译成八竿子打不着的亲戚。Et autres parents éloignés. Que vous mettez en terre à raison d'un au moins la semaine. 这一句呢可能会有一点难以理解了。那首先 les cousins, cousines et autres parents éloignés, que vous mettez en terre. 这个我们应该是可以看出来的，对吧？ Mettre quelqu'un en terre. 把它埋到土里去了。所以 mettre en terre 就是埋葬的意思。他在这里呢也是说得很讽刺，对吧？你一天到晚在埋你的亲戚呢，一天到晚在参加葬礼呢，基本上就是你弄死的那种感觉。Les parents que vous mettez en terre. 那这里比较需要我们来进行理解的呢是后面的 à raison d'un au moins la semaine. 我们课后又一题需要我们来选择的，可以看一下这三个选项。啊，Vous enterrez un parent plus d'une fois par semaine. 你一个星期呢，至少要让你的一个亲戚入土。B. Vous enterrez un parent il y a moins d'une semaine. 不到一个星期的时间之前，你让一个亲戚入土了。C. Vous enterrez un parent moins d'une fois par semaine. 你一个星期埋的亲戚呢，不到一个人。从这三句的表述来看，我们应该可以选出来正确的答案是 A. Vous enterrez un parent plus d'une fois par semaine. 每个星期你至少都有一个亲戚去世了，你都要去把它埋下去啊。它表达的是这样的一个意思。那课文当中它是怎么使用的呢？首先 mettre en terre 就相当于 enterrer， 这样一点我们应该没有问题啊，就是埋葬，让它入土了。那这句话当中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词组叫做 à raison de。A raison de 也是我们以前学过的，还记得吗？它指的是按照什么什么，以这样的一个量。比如说 payer quelqu'un à raison de l'ouvrage qu'il a fait， 按照他所做的工作的量来给他结工资。payer quelqu'un， 或者说 votre salaire， 您的工资 va être augmenté à raison de 15% par an。将会以每年15%的量来进行一个增长。Votre salaire va être augmenté à raison de 15% par an. 所以 à raison de 就是指按照这个量的意思。那么在这个句子当中呢， à raison d'un 按照一个这样的量，而且是 au moins 至少一个。而后面的 la semaine 指的就是 par semaine。我们应该也记得这个用法，直接用定冠词也可以表示出每个的意思。如果这几个点我们都有印象的话呢，那这句话应该不难理解。虽然它的后半句读起来有一点怪怪的啊，但是我们仔细的去看的话呢，应该也是可以理解到的。所以接下来我们再把它完整的读一遍。Je ne parle pas de tous les cousins, cousines et autres parents éloignés que vous mettez en terre à raison d'un au moins la semaine.更不要说你每周至少要入土一个的那些表亲啊，还有那些八竿子打不着的亲戚啊。Quel massacre！你这个
简直就是家族大屠杀了。Non, mais quel massacre！ 他又重复了一遍，可以看出来他的心情已经非常的激动了。Peut-on se représenter une famille pareille？ 好，这一句话呢，又需要我们来理解了。这里的 se représenter， 它指的是 accepter， 接受 ，imaginer， 想象。还是 croire 相信呢？ Peut-on se représenter une famille pareille？ 如何能想象出这样的一个家庭呢？一天到晚都在有人去世，所以这里的 se représenter 指的应该是 imaginer。 Peut-on imaginer une famille pareille？ 这里的 pareille 相同的、相似的，所以就相当于我们以前说的什么 une famille comme ça 这样的一个家庭。那我们看到 se représenter 的用法， représenter quelque chose 可以指描绘、呈现。那么 se représenter 呢，自己在脑中去描绘这样的一幅画面，因此就是 imaginer 想象的意思了。Et je ne parle pas ici, ne l'oubliez pas。 我在这里呢也不说下面的这些东西了，你也别忘了，以前也是用来做过理由的。Ni de la petite sœur qui se marie deux fois par an. 你那个每年要结两次婚的妹妹。Ni de la grande qui accouche tous les trois mois. 还有你那个每三个月就要生一次孩子的姐姐。Eh bien, monsieur, en voilà assez. 好了，先生，已经够了。Si vous croyez que l'administration vous donne 2400 francs pour que vous passiez votre vie à enterrer les uns et à marier les autres, vous vous trompez, j'ose le dire. 这句话非常的长啊，但是它没有用到很多复杂的结构，所以除了长之外，根本就没有难以理解的地方，对吧？同学们自己应该也能够翻译出来。如果你认为说政府每个月给你2400法郎，就为了让你一天到晚去参加这个人的葬礼，参加那个人的婚礼，那你就搞错了。Vous vous trompez, j'ose le dire, 我敢这样说。嗯，可能有一些同学已经发现了，其实他在文章当中用的都是 vous， 但是刘鸟老师翻译的时候都是你。那这个的话呢，其实也要做一个翻译的时候语境的调整了。如果是在我们国家的话呢，这样因为上级对下级说话其实是不需要用到您的，对吧？包括我们前面看到的有一些男女朋友之间，特别是一些旧时代的小说里面，这个男生称呼那个女生也会用 vous， 那我们其实并没有必要一定要把它翻译成您，我们理解到它是法国人的一种习惯的用法就可以了。那具体的，尤其是在一些口语翻译的时候呢，其实直接翻成你是完全没有问题的，所以这一点提醒一下大家。那在这里的话呢，我觉得一位领导对于他的下属说话仍然用 vous 的话呢，一方面可能是当时这个政府机关当中的一些习惯，同事之间都用 vous 来称呼，那另一方面呢，也可以表现出来他们两个的关系并不是很近，甚至他已经对这位下属有一些不满了，所以用 vous 来称呼了对方。好，那这最后一句话呢，意思上没有问题，但是有几个细节还是提醒大家注意一下。首先，它里面有用到一个虚拟式，在哪里？大家看出来了吗？ L'administration vous donne 2400 francs pour que vous passiez votre vie à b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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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 Pour que 后面用到了一个虚拟式，为了让你去做这样的一件事情。做什么事情呢？把你生命里的时间都用来做下面的这些事儿。Passer votre vie à 怎么怎么 ？Passer du temps, passer la vie à faire quelque chose。我们注意这里介词的使用。那么他主要做了哪两件事情呢 ？À enterrer les uns， 去埋葬一些人，那就是参加他们的葬礼。Et à marier les autres， 这里有些同学会不会理解成说去和别人结婚呢？从上下文当中应该是不会有这样的理解的，对吧？那它如果单独出现的话呢，我们要注意一下，如果说是 marier quelqu'un 并不是和他结婚的意思，而是比如说一个父亲把女儿嫁出去了，他可以说 marier sa fille， 使他结婚，让他结婚。
或者呢，也可以是给他去主持婚礼。总之，他指的一定不是和那个人结婚。如果是和某人结婚，我们都是用 se marier， 自己把自己嫁出去，自己把自己变成结婚的状态。se marier avec quelqu'un。好，这里最后还有一个表达 se tromper， 搞错了，弄错了。如果你这样认为的话呢，那你可就搞错了。J'ose le dire， 我敢这样说。接下来呢 ，il s'enflamme。s'enflamme， 那我们首先看出来它的动词原形是 s'enflamme， 那还是留给大家来猜一下它的意思，应该能够看出其中一个很关键的名词 flamme， flamme， 火焰火苗。那么如果把它加上一个 en 的前缀变成一个动词呢， enflamme，让它达到有火焰的这种效果，所以就是点火点燃，所以它相当于我们以前学过的另一个动词叫做 allumer， 还记得吗？ allumer enflammer 都是点火点燃的意思，它们都是直接及物动词。比如我们可以说 enflammer un tas de bois， 把一堆木头点起来， enflammer un tas de bois。那么我们文章当中用到的 s'enflammer 呢，首先它当然可以用这个木头本身来做主语， le tas de bois s'enflamme， 这堆木头啊烧起来了，所以 s'enflammer 首先指的是一些物品它自己着火燃烧起来了。那如果用在人的身上呢，这个人火起来了，所以就是说它可能是好的方面，整个人振奋起来了，也有可能是生气激动。比如说 s'enflammer de colère， 整个人的情绪啊像着了火一样难以控制， s'enflammer de colère。 那在我们文章当中 il s'enflamme 肯定是说他生气气成这样的。 sur une parole de Larrier il donna un furieux coup de poing sur la table， 在对方这个 Larrier 先生刚刚说了一句话之后，sur une parole de Larrier， 我们的 Monsieur de la Houmerie il donna un furieux coup de poing sur la table， 他就狠狠的一拳砸在桌子上。 un coup de poing， 一拳，那这里对他还有一个形容 un furieux， furieux 是非常狂怒的意思，对吧？狠狠的一拳砸在上面。 Eh bien Monsieur， oui ou non， voulez-vous me permettre de placer un mot？Alors, voulez-vous me permettre de placer un mot, c'est-à-dire, voulez-vous me laisser parler? Voulez-vous me laisser répondre? Voulez-vous me laisser écrire un mot? 答案应该是很明显。啊， voulez-vous me laisser parler? 能不能让我说一句话？能不能让我放一个词在里面？其实对方才说了一句，一直都是他在说，对吧？但是他的情绪非常的激动。对方一说话呢，他就一拳砸在桌上，然后说能不能让我说句话。 Et il reprit， reprit 是哪个动词的简单过去时呢？ reprendre， 那这里呢是省略了他的宾语，对吧？ Et il reprit la parole， 他又把话语权拿过去了，又开始滔滔不绝的说了起来。那说的是什么呢？下面又有一大段，我们就留到下节课一起来看了。来做几道练习，巩固学过的内容。Alors, c'est tout pour aujourd'hui.